是啊，那经和咒是什么关系？就是说《金刚经》它也没有金刚咒吧？哦，它在这个经典里，佛说了咒，《金刚经》佛没说咒。而且《金刚经》呢，它是一个就是，《金刚经》其实就是它属于佛的般若智慧力的嘛，就是六度。你看佛的六度里边有一度是般若，嗯，哎，般若它是属于般若力，般若力呢翻译成汉文的现在有600多卷，大概600多卷全是说《金刚经》里边的内容。哎，《金刚经》是从600多卷里边选出来一道，啊，它不是。专门的一个佛说的一个经，是从600多，就是佛说了那么多关于般若智慧的阐述，不断的从各个角度阐。那么《金刚经》是里边选出来的一会呀、啊，就是一章，然后单独拿出来让你读。因为这一章呢，它很有代表性，就是它能代表了，就是说它属于《金刚经》整个600多卷般若经里头的一个纲要。就说你读懂这一章的话，对整个般若力经典在讲什么，就是有个大纲，就基本上了解了。所以他把这个600多这个包括心经又是也是从这600多卷抽出来的，心经300字嘛，它属于这个般若力经典的心髓，就是它就有它，这都是人给起的名字了，你叫这个也行，不叫这个也行。然后呢，他就说它是个心法，如果你看懂心经，你般若力经典也懂了，哎，但是你看懂金刚经，般若力经典也能懂一些，就是这样，你就不用看600卷了。哦，把《金刚经》和《心经》看懂了，你就不用看600卷了，是吧？如果没看懂，就看600卷。看完600卷也没看懂，就继续看别的经了。它是独立抽出来的。那《楞严经》它是自成一部体系，那里边有咒语。咒跟经没有什么关系、啊。有关系的，就是当你了解了一个咒语的，它咒里边的咒里边包含的，就比如《楞严咒》。而且就它里边是，如果是一定要讲的，因为没有人知道那个咒语真的在表达，因为它是从顶上这个花佛嘴里说出来的东西，是个神变相里边嘴里说出来的，师地菩萨也看不懂佛顶上是表现什么，因为师地菩萨尚且无法了知佛无见顶相，都不能了知佛的无见顶相，那我们去推断佛头顶上那个画佛到底在说啥，它起什么作用，确实是在已经是传播了啊，就是那么就是除非你要跟他要正得那个相，是不是？然后呢，但是呢他以文解字这个楞严咒还是能够有一点理解的，他毕竟是梵文它是有意思的，对，就说你会知道他是在摧毁心魔跟外魔，他主要是摧毁你的心魔，他不是他没有跟你商量的，他不用说你吹不吹啊，他不是，楞严咒直接过去就摧毁你，哎，他是就像好像那种诛灭法，就是啊，我就是强势的，我就要把你摧毁，就是属于一种。但他怎么没有翻译成汉文？当时在译经的时候，他这个梵文，因为很多的梵文的意思在中国的汉文字里边找不到确切的对应的文字，所以他就音译了。就是音译，就是比如说英文说thank you 说谢谢，他就直接三颗油就给你有，就这样叫音译，就是把它的发音译出来了，所以这个也是按梵文的音译来的，只是我们念的就反正就是越念越失准了，就是没也梵文的音译也念得不像，但是它是音译，就是在当时音译是因为他找不到对应的中国文字来表达这个意思，就像般若它也是音译嘛，但是我们现在把它翻译成智慧，它就怕你误解，因为我们一说智慧大家就认为是聪明才智，它就怕你这样想，因为它这个佛的智慧里边包含的内容太多了，包括定力能力神变什么都包含在这个智慧里，般若智慧，但是我们的智慧，人的智慧就是聪明才智啊，或者把经论明，假经说法会就是智慧了。其实说，哎呀，我有智慧，就像我们现在整个说，那个微博上、微信说，哎呀，有智慧的女人，有智慧的男人，那个智慧就真的很狭隘了，是吧？那我们这个智慧就是很淡定了，他能够用一些，就是他的眼睛很睿智了，等等等等，你怎么理解都理解不到佛那种境界，佛的。功德、定力、能力，能够就是这从轮回中解脱的能力，都包含在佛的智慧，般若智慧。
所以他没办法用一个什么文字来表达这个般若，就是这个意义，他要表达他的行篇文章来阐述这个，所以没办法，他就拿音译把它直接对应。所以咒语也是，而且有的咒语是没有意义的。它楞严咒语其实可以去翻译，也可以去考虑一下，但是就算按那以文解字的对应的我讲出来，但是呢也会大家会知道，就是他佛表达的不完全是那些东西，就了解一下就也是可以。因为我在百度上查了一下这个百字楞咒啊，它是确实是就像您说的，它是有意思的，那个意思。所有的咒都可以呢，意思你都可以，但是我就是跟你说，它包含的不是那一个意思。它包含几十层意思，从每一个维度来包含，因为它是破每一个维度的膜的嘛。它而且那个咒语是它破，比如说我会破龙啊、金翅鸟啊，破其他道众生那个心魔外魔的时候，它到底什么意思？你是用人的话翻译人家咒语，咒语是摧毁三界六道所有的众生的那种，它不包括，不只是说人啊，不是说给你。不只只是说给我们听的嘛，就是我们你看他翻天咒，他能控住阿难的，他也是那些有些咒语，他不是说我比如我做法啊，你知道很多很多那种坏法，他叫坏法嘛，坏法是什么？驱使鬼神做的，那可能我就呼喊一个什么鬼过来把你压住，就控制了你，就附在你体上，就是他驱使鬼神，就是很厉害的那些。他自己都不会靠近这些东西，但是如果是说，那这些鬼神听来是什么东西啊？到底这个咒是说什么的？那是你的意思嘛，是吧？那包括楞严咒里边，一开始你看第一会啊，它分了五会嘛，第一会就是招请，招请啊，不是邀请，招请，就是那密宗里边就是。谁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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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点，他说过来过来过来，就是所有龙天护法刷刷喊名字呢，就是刷刷刷，我现在有事儿了，你们不是说要护持佛法吗？我有事儿，全部过来，就是赶紧过来，然后呢，去把那个神灭了，第二回就开始灭了，你看你们盘杂就是破败嘛，就是很多出现反复出现的就是摧毁破败，消灭它。消灭它就是这样不断的反复出现的，也就是我摧毁它、消灭它、破败它，让它破了一切相，就它里边很多的这种武力镇压，就是这种，就它降就是降服你的，它不是跟你度你的，它不是商量的，就是一个降服令，就是但是前边都是喊过来，就是那些，然后我也很恭敬，好，我今天要降服了啊，我今天要打，就像说服，就像什么。要珠海，我用了个原子弹，我要来打仗了。我拿这个原子弹，它是纣王嘛，就很厉害这个威力。我抱这个原子弹过来，我要放在珠海，那可能要伤及无辜嘛，是吧？那我要摧毁的时候，万一碰到你，正好你路过，因为正好你路过嘛，那我不是想打你的，但是把你伤到边了，那我先告诉你对不起啊。我先说了啊，佛说我要用原子弹了，大家注意啊。提醒诸位啊，如果伤到了，对不起了，但我对付的不是你们。好，我要放原子弹，我要摧毁了。那个力量就啊就过来了。那你该避的就避开呢，该避的避开，该摧毁的摧毁，就是这样，就是该护持的要护持。对对，就是他的力量里边很多的意思，就是这一类是，就是这些意思嘛。然后你摧毁你的内外魔境，有没有些摧毁再说。因为一般都有嘛，在没成佛以前，他不是说阿难有啊。每一个人执着的时候，比如摩登前女他把阿难，他不是摧毁的是那个咒语，他其实是摧毁阿难跟摩登前女心中的那份执着。包括那个教咒语的那个，就是那些鬼神啊，他去驱使，他去做事，包括教咒语那个法师，包括做法的摩登前女他妈，所有的这些人，他出现所有的问题。他去做这一件事，形成这一件事出现了，说控制阿难，所有的人正因为他们内心是有执着的，他有心魔外魔境，他才会做这件事。包括蒙德前与他妈，他帮女儿不择手段的控制阿难，他心里有执着，他又有亲情的执着嘛，他觉得女儿要的我就要给，是吧？都不择手段，管他呢，我女儿就看上他了，我就要帮他实现这个理想，是吧？那妈妈呢是有一种亲情的执着，那女儿呢？
就是一见钟情，我非他不嫁，非他不能，我一定要要他，不管他是佛弟子还是谁弟子，我就要达成目的啊。那他也是分子情执嘛，是吧？那阿难呢，他肯定有他内在的魔镜，我执魅魄嘛。哎，不管他是对情的这种，因为阿罗汉就是阿难是正出国了嘛，当时就是他是对这个情呢认为是豺狼虎豹，就是这个情是不能碰的，就觉得就像火坑，就像个毒坑。其实他在着相，因为在最高界定里是情毕竟空嘛，一切万法毕竟空嘛，就是因为阿罗汉弟子是离情去欲的，那你离个什么啊？是不是？如果他毕竟空，你有什么可怜？他还是有执着的东西，所以他才会进那个圈套，他有些地方不敢碰。就是他是靠戒律是靠定力来克制的，他是因为他要不失戒体，他不是看破了是吧？他不是这样，所以他每个里边都有执着。其实佛摧毁的是所有人的执着，就是把他所有人都在渡这个周围，那每一个人都在受益。但是那个就佛就不先问了，你要不要跟我出家了？你要不要破你那些魔镜了？他不问了，直接搞定，是吧？你想不想破都破你。那就是法力嘛，拿法力做事。他破你是因为你先做在前嘛，是吧？佛才会有力。但是佛你看呢，佛菩萨很少用这种降伏啊、破败啊、摧毁啊这一类型的字眼，甚至密宗里面有诸法嘛，直接就杀了你。他其实很少启用这一类的方法的，因为他启用这些东西，你必须是内心慈悲心具足、空性正见具足，否则就是逆缘。因为他不愿意你死活让他出家，把他拉住，除非你们真的是好的，拉住你也不会说他傻，就像佛跟阿难都无所谓了。但是他不愿意你摧毁，你这是摧毁他的欲望的嘛？你知道，对我们人世界来说，所有的能够阻拦你欲望的都是你的敌人，难道不是吗？是吧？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你想满足什么？你想当官？你想发财？你想做生意人？你想？甚至出去玩或者是做什么，只要有人敢跟你抗衡的，那还不是你敌人吗？帮助你满足欲望的哪个不是好朋友，是吧？哎呀，你想办件事，他就两肋插刀帮你办了，那不是好朋友？如果哪个敢不两肋插刀，那不是敌人吗？是不是？甚至他还阻拦了你，那不是敌人吗？是不是？所以我们的仇人是这样建立起来。但是佛知道吧，如果是他摧毁了你的欲望，那他就是你仇。佛是二话没商量就直接把你干掉了，把你的欲望干掉了，是不是？你会感激他吗？但是他会救你，他会救你，是不是？我是让你出轮回的。你说我还不想出呢，我玩得好好的，你干嘛把我救出去？我不觉得苦啊！我说我叫你出苦海，我不觉得苦，我还想在这里边好好的玩两天呢，你干嘛救我？就逆缘了。但是他的所有的用这些方法，用任何。方法都是内心处在一个很慈悲的那种空性正见上，慈悲的境界，所以那个逆缘就不成为逆缘，就是有一天会感激他的，直到他就像父母从小打孩子，他真的是孩子有一天长大会感激妈妈的，直到那打他那一下子，不是不爱他，是真的爱过头了，不惜跟他结逆缘。